大家好，我是奥老师。我们来继续聊一聊柴犬币吧。柴犬币呢，整体来说的话呢，整个从上个月的一个时间来看啊，就整体来说呢，它还是有所改观，对吧？就从上个月的月底，11月的月底啊，然后呢，从0.00087最高呢拉到了0.000，就4个0啊，10多啊，还是有拉升。但是呢，从今天开始呢，尤其是4点多钟的时候，对吧？从2点到4点多钟，就是突然间就下跌啊，下跌。但是现在慢慢也起来啊。那它为什么要下跌呢？它下跌原因呢是受什么？整个的一个大盘的一个影响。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其实今天比特币也是下跌啊，大概也是差不多3、4点钟的时候，3点多钟的时候也是下跌。然后呢，现在又反弹，对吧？所以的话呢，比特币的一个行情，对吧？尤其是我们的柴犬币的一个行情，跟比特币的行情是类似的。只要大盘下跌，它跟着也会下跌的啊。所以呢，针对于这个币呢，我依然坚信它在本月中旬或者月底可能会达到0.0003，对吧？只要比特币大涨，它这个币也会跟着带动的啊。所以大家不用恐慌，对吧？我个人认为的话呢，就是反而就是它受大盘的影响呢，那只要大盘涨它就涨，那么这个币并不是垃圾币啊，还是很有用的啊。所以呢，大家有机会呢，要怎么学会在低位的时候加仓啊，对吧？然后呢，等它在高位的时候呢，我们再出手啊。所以这个币的话呢，大家要坚持的拿住啊，拿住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它的机构的情况，目前来说，这个币机构并没有这个抛出啊，一点都没变化啊。第一名依然持有410.33万亿枚啊，机构没变化啊。那么呢，这个币今天的话呢，虽然说就是被有那么长的一个下跌线的原因，是受整个的一个大盘的一个影响啊，比特币啊，就是主盘呢的影响。那并不是因为这个币不行，对吧？并不是因为这个柴犬币不行，而是受大盘的一个影响啊。所以呢，针对于这个币，大家学一招，就是在低位加仓啊，低位加仓，等它涨到0.0003的时候，我们再抛出是可以有机会的啊。要学机构叫低进高出，对吧？低位的时候高我们再出，大家晚上不用担心，这个币还是很有市场的啊。另外的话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整个大盘的一个情况。目前来说，确实是利空。比特币的话呢，是从17000多，现在跌到16800啊维持，但跌也没跌到很多，也没有跌到15000，是吧？虽然今天的话呢，它的一个出击量有点大啊，就是，但是也是整体来说还是稳定的啊。我觉得比特币还有机会啊，再次回到17000，对吧？甚至会到18000啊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大家趁现在要学会抄底啊，看好的币种要抄底。那哪些币种可以抄底呢？那这里的话呢，我这里给大家推荐啊。首先的话呢，抄底的币种呢，像CHZ 啊、垃圾啊、体育币的话呢，就不用再抄底了啊。这抄底的话呢，就直接就是那个套住了。还有一个就是就12个币种，对吧？就是关于那个 FT 交易所的这个12个币种也不用抄底啊，都崩了是吧？那哪些币可以抄呢？那在我的会员社区里面啊，我的第一社区我就有讲啊。基本上呢，我会推荐一些币种给大家，比如说，这里的话呢，就是像什么狗狗币啊，是可以抄底的啊，我也坚信它会涨到0.3美金。然后呢，柴犬币啊、龙脑森啊这些我都有这个，我觉得最近比较有机会的这几个币种啊。这是我的会员定投区啊，大家如果想要定投现货的话呢，可以加我的社区啊，加我的社区。那这是我的这个定投的啊，这个囤现货的。另外我还有一个专门做合约的社区啊，里边呢会有老师带单啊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是我的一个合约社区，里面会有老师带单，比如说大饼就是比特币嘛，然后方向这个仓位这都有啊，如果想进来也可以啊，我这边有老师带大家。那怎么进来呢？那很简单，大家只需要私信我啊，这是我的个人的一个微信号跟二维码啊，306-1836514，号到找我的二维码也可以。进社区呢，我最少会推荐10个以上的优质币给大家，还有专门的 K 线讲解啊。
我呢能够找到很多的好币种，让跟的会员呢，像这个会员跟的我就赚了5倍多，这个会员跟的我就赚了30几万，还可以啊。那只要是跟着我做定投，基本上都有利润啊。好了，如果想进社区跟老师学习呢，那就扫码或者是加我的微信号。好，关于这个柴犬币我大概就讲那么多了。